台南新营一家私立幼儿园上个月发生女老师体罚五岁男童，家长退回园方准备的6000元红包与整套绘本，且调解不成，家长坚持告女老师伤害，园方表示已走司法程序，不方便多说。上个月11日，男童的母亲帮男童洗澡时，发现左手臂多处淤青，还有指甲痕，隔周又看到多处淤青，坚持到幼儿园看监视器，看到男童因折叠袜子做不好，被老师拍打好几下，隔天因倒水不准又遭老师拍打。事件发生后，园方与另一名老师准备6000元红包与整套绘本登门道歉，家长原接受后退回红包，家长说经与亲友讨论决定不收红包，坚持提告，新营调解委员会也调解4次，但双方对金额有差距，调解不成立。园方今天面对记者询问表示，事发后老师已离职，就走司法程序，不方便多说。已发生体罚的私立幼儿园，记者吴正修摄影分享。已发生体罚的私立幼儿园，记者吴正修摄影分享。